观众朋友们好，欢迎大家来到《思想先驱报》的节目现场。在《思想先驱报》刚刚开播的时候啊，我为大家介绍了一个话题，就是所谓的发展中国家的赶超奇迹，或者叫索洛经济模型追赶式啊，实现的其实就是在东亚国家，其他地区的国家的发展中国家往往是陷入了繁荣衰退、繁荣衰退这样的循环，没有能够走出所谓的中等发达国家的陷阱。但是即使是在亚洲国家呀，各个国家的发展轨迹其实也有很大的差别。近期啊，我特别关注到的是来自《联合早报》的一篇评论文章，其中讲的一个话题就是为什么亚洲的四小虎，当年的四小虎啊，印尼、泰国、马来西亚和菲律宾，最后啊就没有成为亚洲的四小龙，韩国、台湾、香港和新加坡。那我们知道，四小虎其实在80年代、90年代是有一段高速发展的这样一段轨迹的，但是随后整个经济就长期的一蹶不振，就没有继续发展起来，反而是韩国、台湾、香港和新加坡是经过高速发展之后进入了发达国家的行列。那么作者呢，对于这个现象进行分析之后，所得出的一个结论是什么呢？核心就是亚洲四小虎没有能够实现产业升级这样的惊险一跃，那么即使啊，是发展了很长时间，最后还是集中在中低端的制造业以及劳动密集型的产业为主，始终是在整个国际全球化分工的中下游。那么除了是这个马来西亚现在在半导体产业啊，泰国在汽车制造产业取得了一些成绩之外，你实在很难看到这一些四小虎国家在全球产业链往上游走的这样的一个轨迹。但这啊还只是表面的一个原因，那为什么他们就始终在产业的中下游端呢？从经济层面分析，作者提出啊，亚洲四小虎的产业，他们普遍是属于低附加值、低技术含量这样的一个起步阶段。另外呀，他们在金融安全领域始终没有相关的进步，就是说我的经济融入全球化了，但是我的金融监管只能受到外部金融的打击和冲击，我毫无抵御能力。结果亚洲金融风暴在1997年来临之后，这一些国家其实社会经济啊就遭遇了一次可以说是无法逆转的这样的一个重创，那么可以说呢元气大伤啊，陷入了长期的低迷状态，也没有实现产业升级迭代这样的基本功啊。这个用武侠小说的说法，就是人家一拳把你打成内伤了，从此以后啊，你这个内伤就再也没有好过来。那我们说啊，哎，这个韩国在金融危机时候也受到了很大的冲击啊，那为什么韩国就可以在金融危机之后能够重新的复兴呢？这里啊，要源于韩国本身的比较扎实的工业和科技实力的基础。换句话说啊，都是一枪打过来，一箭打过来啊。你如果内功比较好，那你疗伤疗的就比较快。如果你完全是这个，我们叫做这个怎么说呢？这个整个的这个内核大敞开啊，一下被人打成重伤，伤到了关键的脏腑器官，那么可能恢复起来就比较困难了。其实我们知道，在1970年代的时候，韩国就实现了国家主导的从传统劳动密集型行业，像钢铁呀、造船呐、石化呀、汽车呀这一些行业的升级，正是由于韩国当时有比较稳定的我们叫做工业化的基础，这一些产业保证韩国即使是在整个金融体系被打得一团糟之后，还能够利用当时 IMF 对韩国提供的紧急贷款啊。那么我们说这个内核的强大，你本身国家的这个产业工业的实力才是抵御外部风险最有效的工具。特别是像东南亚这一些国家，整个的贸易、整个的经济繁荣，包括整个的金融市场，全部与外部世界呀太过于密集的勾连起来，有太大的依赖性，外部世界一旦出现了风吹草动，你自己根本保护不了自己。这呢，在作者看来是相当重要的一个原因。这里就涉及到了一个问题啊，今天我们提到先进制造业，提到工业基础，大家老是会打上一个问号，就认为中国已经是发展得非常不平衡了。你在这样的一个情况下，你还强调新制生产力，你还强调制造业，强调供给侧，是不是有一点啊矫枉过正？但是啊，其实经过80、90年代那一代的政策制定者以及经济专家，都会对于亚洲金融危机，对于当时整个亚洲的冲击啊，有着一种可以说是刻骨铭心的记忆。所以对于整个国家的这个工业体系的内功啊，他们有一种格外的重视。但是这种重视在今天是不是还适用？这一点和您现在怎么看？哎呀，这真是一篇好的文章啊，一些好的这个思考。
之前我也有过一些非常零碎的这样一种思考，而这些思考呢，正好就是在今天得到很大程度上的一种印证。中国改革开放初期啊，其实也是一个非常具有高度依赖性或者说是一个低水准的一个这样一种生态，比较的来料加工，订单也是你的啊，然后呢，甚至材料也是你的，方式啊你。是你的，你就只需要组织一批工人，像在流水线里面工作就拉倒了。那么亚洲的这个思想虎，它有一个非常大的一个特点，就是它具有强烈的殖民主义的这样一个巨大的背景，而且非常深刻。而这种深刻的一个背景，就使他们的精英呢，有一批人是固魂的相信西方。然后呢，始终无论是在经营体系、工业体系，甚至教育体系，都没有了像其他的一些。国家虽然像韩国啊，它的这个殖民地其实它不是非常深的一个殖民地，它是比较浅的一个殖民地，那中国就更不是了，中国叫半殖民地，所以它这种民族的工业的这个必要性呢，始终是在中国的这个血液里面在流淌，所以它就需要强化自己的某些特征。所以你看，中国一方面在学习西方，但是一方面呢在培育自己的这个体系，而且呢，中国在这个过程中下是努力在学习避免中南美洲。为什么这么好的条件，这么是要？按照原来八十年代以前说，中国为什么不行呢？就是没有宗教信仰啊，有了信仰我们就有了一切。南美洲不是有信仰吗？对吧？南美洲是普遍性的这个信仰。哎，有人说有了自由，有了民主，就会得到高速发展。那中国的美洲大部分的国家，都是要么实行民主，要么独裁，要么是民主。民主条件不是中南美洲的发展的一个缺陷呢？对吧？如果你说他们人种啊，人种很多都是在欧洲移民呢、啊。如果你到中南美洲有些地方就看，完全是一个欧洲的一个复制品，为什么没有发展起来？中国实际上在八十年代就开始来吸取这个教训了。中国也曾啊，亚洲极小富啊，比如说菲律宾，曾经是亚洲最发达的国家，它为什么变成？没有持续性，是光只是腐败吗？还是人才缺乏，还是没有形成一等更新换代的一个新的一个工业体系？我们就看无论啊，当然我们知道日本是一个非常成功的工业国家，有很多东西值得我们学习。韩国啊，那它的发展比日本要晚啊，虽然它存在的问题很多，但是它的工业体系是在强大的政府推动的同时，建立了一个升级的一个体系，这是很关键的。它不是完全停留在我有一个工业基础，我就你给我订单，我就一是机械性的承受这个东西。它形成了自己的工业基础，中国就更厉害一点。中国的整人才培训，从这个整个制造业的这种创新，我把中国现在中国一个词叫新质生产力啊，其实这个词啊，它就有意识形态化了。简单的说，其实中国已经具有了是。创新型的工业生态，就是说这种生态的特点就是有一种应变能力，而亚洲四小虎它就缺乏了这种应的能力，所以我之所以得出一个结论，就是说未来二三十年之内，没有一个国家可以取代这个中国。今天我们在做思想宣传报，我就一直讲到这一点，很多人不太理解，就它已经建立了一种生态。你像韩国、日本。中国这种体系，甚至包括台湾，台湾当然是太单薄了一点啊，但是整体来讲，这几个国家都是跟这个四小虎是不太一样的。哎，对，这呢是何明先生这个观点，包括对关于中国制造体系完整这个观点啊，我们在思想先驱报中也多次为各位观众朋友们介绍。那么现在大家看到相关的报道，应该更接受这样的一种思考和观点。但这个作者又提到了另外一个问题，除了本身的经济内力啊，这一点非常重要之外啊，亚洲的四小五还需要特别从金融危机中吸收另外一重警示，就是不要成为我们叫做某一种外，这个话应该怎么说？不要成为外部势力的棋子。不是，就是它完全没有屏障。你比如说亚洲经济危机之后，我去泰国，那等于到了世界末日。对，为什么？它太
他正好跟这个美金对接，对，他那在完全没有自主性。哎，但今天呢，这个作者提到另外一个观点，其实今天比当时还危险。为什么呢？因为在90年代的时候啊，其实东南亚国家在地缘政治中的作用还不是那么明显啊。金融风暴的时候是90年代，当时南海那还不是美国、日本关注的焦点，中国的这个海空军力量根本辐射不到南海。那美日这些国家当时也没有这样的动力，就是通过东南亚来牵制住中国，这还不是考虑的一部分。但是现在呢，东南亚国家既面临着我们叫做前所未有的机遇，也面临着前所未有的诱惑。为什么这么说呢？现在美国和日本通过技术输出啊，包括扶植啊等等等等这样的一些方式，可以说是直接对于东南亚国家的经济啊有一个空前的这样的一个重视的态势。这种态度的转变，那么我们也知道背后很大的一个原因就是希望弱化中国在全球制造业中的地位，对冲，以东南亚来对冲中国在区域的影响力。相反啊，这个亚洲四小虎也是中国受到这种压力的直接得益者。那我们知道中国企业受到关税、受到贸易制裁的影响，不断的需要外接，而现在亚洲四小虎呢是成为了承接中国产业转移的这样的一个一个阵地。所以啊，我们看到有很多这样的报道啊，说现在啊，终于是啊，亚洲四小虎从虎变龙的机会来了啊，西方也讨好你，中国也在产业转移向你这一边转移。但是啊，这个作者就讲到了一个问题，说是不是亚洲四小虎能从这一次啊双方的重视地缘政治的这一次浪潮中腾飞呢？答案是未必。首先是中国转移到东南亚的产业普遍还是中低端产业的这样的一个水平，就中国自己愿意转的。所以我们 说中国加一有两个中国加一，是中国愿意自己再加别的国家，还有一个是西方向中国加一，要中国再加上别的这个供应链，实际上正好形成一个都可以、对，但是问题是什么呢？哎，中国现在自己劳动力成本高了，那我把一些基础的加工转移到越南了，对，那你越南真的是能够从这样的一个我们叫做产业转移本身中获得产业升级的动力吗？这可不是一定的。再比如说了，那么中国的一些企业受到贸易、受到关税的影响，那我直接到越南去进行装配打包，哎，这个运输到美国的货物一看啊，越南出口的，实际上背后核心制造是在中国，但是你越南真的能够从这一种产业转移中得利吗？这是作者特别警醒的，不要只有产业的转移但是没有产业的升级，你完成不了自己自身的产业的内功的打造，你就没有办法在这一次机会中能够乘着这个浪潮把自己突破到另外一个高度，这是第一点。另外一点，我们看到美国这一边啊，对于中国的对冲，导致现在欧美的科技巨头，比如英特尔也好啊，德州仪器也好啊，德国的这个英飞凌也好啊，都是加大在东南亚的投资。但是问题是什么呢？就是说虽然是为当地带来了巨大的这样的一个资本的输入，为当地带来了迭代技术，带来了某一种啊在当地形成某一种新质生产力的可能性，但是这毕竟只是资本的投入、资本的转移，到底你自己有没有能够这样的能力形成自己本国的这样的一个产业基础，打破发展瓶颈，这恐怕是四小虎国家必须面临的一个问题啊。这呢当然是作者对于四小虎国家所提供的一个警示，就是有的时候啊，前所未有空前的机遇，也是前所未有空前的我们叫做诱惑。那我们也试想有一天啊，如果啊，这个美国再进一步加强收紧对于中国的啊，这个绕过美国贸易制裁、绕过关税的这一条路线，那中国的产品没有办法通过东南亚继续出口到美国，获取相应的关税优惠，那你是不是红利就吃尽了？如果美国的这一些科技巨头发现，哎，东南亚可能不符合我们的发展要求，离中国太近还是太危险，我们转移到中东去，从东南亚撤资，那你东南亚又怎么办？所以啊，这是比金融危机更可怕的另外一层政治浪潮，这呢是作者在这一篇文章中所表达的核心观点。因此啊，在提到产业升级、产业迭代的时候啊，我们之前为大家介绍到了脚踏两只船可能是这个时代的幸运儿啊，从两边有红利。但是这一篇文章的作者也给我们一个警示，从四小虎未能变成四小龙的命运中，我们看到始终啊抵御外部风险和威胁最好最强大的工具还是自身的内力，而自练内功可能是现在亚洲四小虎必须要完成的一轮挑战啊。好了，以上就是本期思想先驱报的全部内容，下期我们再会，谢谢。